三弟吴珊如29日大婚，嫁给了交往5年的男友王先生。至今整个演艺圈依旧洋溢着幸福氛围，不少新友陆续晒出当天的照片，其中朱海俊晒出了一张勾着三弟妈妈的照片，让以往一直都很低调的张薇薇罕见出现在大众面前。画面中可见新娘妈妈一身蓝色小剪礼服，笑得灿烂，气色也超好，引来不少网友大赞妈妈好漂亮，保养的也太好了吧，难怪三弟这么美。而从众多喜宴的照片中，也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进去歌后李艾琪一身桃红色暴露洋装，直接深 U 开到肚脐，裙子更是高叉到绝对领域，展现出十足的 S 曲线，超火辣。但事实上 Sandy 就有视线在喜帖上注明不许宾客穿搭太暴露，还有设下特别的 dress code。 而李艾琪这一身穿搭让不少网友看了直呼是不是违规了，引起网上不少讨论，各位怎么看呢？Thank you.